5月28日，今天我串休，小北斗星正在考期间制考呢，得明天才能开出来。这是我的车库，虽然只有我一个人在这里干活，而且严禁任何人进入，但是这也被我弄得太乱了。我总结了问题的所在，原来是缺少一台可以跟随我移动的工具柜，就是那种可以通过遥控控制呼之即来挥之即去的工具柜。经过科学有效的测量，我大约的算出所需要的板材及钢管的尺寸，在钢材市场进行了有效的采购，并且让师傅帮忙把钢管按我需要的长度进行了切割，一共花费了430元。友情提示：戴好你的墨镜。这是一个320瓦的剪直径机，应该满足我的需要了。Chacun de nous finira comme le vieil Hemingway. Du grand nord reste quelques chercheurs d'orphamérique. Nos corps à corps.我把工具柜的正面一共做了4层的抽屉，第一层用来摆放随手工具，它用来存放公制工具，它用来摆放英制的工具。最底层我计划把这个正号的移动电源德 Max 装进去，这样这个工具柜就可以完全摆脱电线的束缚，而且工具柜的驱动电机的电源也是来自这里。哪怕以后日常的短暂停电，我这些大功率的角磨机还有电钻啥的也都不耽误使用，并且它还拥有更快的充电速度，1个多小时就能快速的充满。等小北斗星改完了，我还可以带着它一起户外露营当电源使用呢。我一直觉得我挺走运的，但是活了30年，竟然没有中过彩票。从参加工作以来，没攒下1分钱，但也没拉过饥荒。好像除了娶了一个漂亮的媳妇儿，买了一台代步的小汽车以外，我只剩下这一屋子的工具。所以我觉得有必要给它加装一个指纹锁，用来保存我这个仅存的工具。所以关，所以开，所以关。Comme le vieil Hemingway. Du grand nord reste quelques chercheurs d'orphamérique. Nos corps à corps, l'amour enrobé de matière plastique. Des conquistadors plantés devant leurs écrans numériques. Des conquistadors, j'en connais plus que de femmes érotiques. Ce n'est pas la cause, c'est un monde qui disparaît. Les missiles n'ont pas. Et pour qui semble là, oh, dans ce monde anyway, chacun de nous finira comme le vieil anyway.《经过了小半个月的折腾，我终于制作了一台让我很满意的工具柜。我把这些工具都用 EVA 的板抠出了形状，这样以后改车的时候，我可以保证从哪里拿就放回哪里去，肯定不会烂套。这也是我30岁才拥有新车库的第一台自制的设备。此处真的应该放挂鞭庆祝一下。